回去吧，一会儿座丢了啊，快去。上回就是有人来，座丢了啊。谢谢啊，可以了，快回去吧，差不多了啊。你那座也丢了啊。刚才高峰，栾云平唱的这《数来宝》，对了，让他俩人休息休息。换上我们俩人来了。再说一段。这听相声啊，最要紧就是这个啊，高高兴兴、快快乐乐，图个乐嘛。而且这俩人合作很重要。哎，要默契呀。我们俩，我打16、17认识他，合作到现在，真开心，高兴是吧？跟我亲哥哥一样，这关系好啊。我举一个例子啊，比如说我在后台，哎呦坏了，谁有充电宝啊？哦，充电宝没有，人有人听见也未必识茬，不愿意搭理的。就是于谦儿，我有，于谦儿可能跟那儿正扎针灸呢。我什么毛病啊？我没事儿扎针灸玩。于谦儿，哎呀，受风了，难受啊，找一扎针灸的师傅在后台正给于老扎针灸呢。哦，于老一丝不挂，跟着趴着。我这扎针灸还是要砍头啊？这是。你要不说我都忘了。我记着呢。穿一裤衩儿。哦，你们现在不是捧你吗？真白。哎，对。这您过奖。哎，这穿一白裤衩儿跟那儿趴着。哎，白在一块儿了。身上3万多针。好家伙，改刺猬了啊！于老噌起来。我有。嚯，感动吗？真感动。一摸，又坏了，没在家呢。得，于老推后台门往家里跑。我带着一身针往家里跑，一身的针，穿一小裤衩往家跑。呵，一出门下雨了，打雷。咔！打雷。怎么着啊？这行了行了，干嘛？我还不如钝刀子杀呢。这雷就劈到于老身上了啊！一身的针呢。那是我劈起来了。还往家跑，还跑呢，掉沟里了。哎呦，打沟里上来还跑。来个车，嘣！哎，啪，摔起来还往家跑。我真劲摔。到家，到家拿充电宝。顶着风，冒着雨，迎着雷，又回后台。好，进门，给你，取来了。我这个眼泪就得哗哗的。接过谦儿哥的充电宝，这是用生命给我拿来的充电宝啊！容易吗？接在手里拿充电宝，把线捋出来插在我的充电宝上。你缺德不缺德呀？不是手机没电了，是充电宝没电了，合着。手机有的是电。哎，这当上，这是一个形容啊！只有于谦儿能这样交朋友，这叫为朋友两肋插刀，没有这么好的人了。正人君子还可以。这么些年来，于老师连洗头房都没去过，这叫什么评判标准呢？您现在可能也没有洗头房了。对，20年前，那是一个群众喜闻乐见的一个业余活动。哎，谁说的？那叫业余活动。一个小房间，有玻璃，有一小门，点一粉色的小灯，是里边坐一个大姐姐。她说她是美容美发的。你把她那屋拆了，连个梳子都没有。人家不用那工具。我们很多相声演员都爱到那个地方去采风。这采风因为便宜。于老师没去过。我不去。他从那儿走能走过去。非得里边大姐敲窗户喊他，还叫，噔噔噔。玩会儿嘛。谁玩谁呀？这个。怎么这么粗的声啊？这个谦儿走过去能吓一跳啊！多少钱？这别问价儿，都这样还问价儿呢？还我认识说相声就俩人没上这地方去过，还有一个是谁呀？那个人叫孙越。我知道，跟岳云鹏说相声那个胖子。对，孙越没去过，他也是正直，进不去。哎，门太窄。对，他让人家出来，大姐不出去。人说我们这行没有露天作业的。这什么乱七八糟，什么词儿啊？这是。事儿虽然不大但是看得出来于老师是君子，反正人还正直。跟嫂子结婚之前，只交往过一个女朋友，这很正常嘛。
厉害，不容易啊，那是啊，不容易。是那个姑娘我们还见过，您认识？叫彪子，对，我女朋友叫彪子呀。叫彪子啊，小脸蛋儿挺好看，是吗？那小脸蛋儿要整容去，2块钱就够。那还不错呀。1块钱坐公交车去，到那儿大夫说弄不了，1块钱回来。嗨，这2块钱花的这冤劲儿的，身材也很好，身材还不错，就是有点罗圈腿，罗圈腿不算包贬，罗圈大发了一点儿，穿上衣服能褶。穿着旗袍腿在外头，呵，这褶不了，坐汽油桶上了。这个，背着发动机就是一辆车，好家伙，谦儿爱的都不行了，我还喜欢这个爱他。我哦。还没玩过独轮车呢。哎呵，我这猎奇这是俩人，那会儿俩人坐那喝奶茶的地方，啊一人一大杯黑珍珠奶茶，啊，那时候讲究对面而坐，俩人能看一下午我就喜欢看他。啊。嗯，这是喝呢，这是吹呢，这个有一大吸管嘛，就那玩儿呢彪子看着他，啊。谦儿，还好嘛，刚打洗头房回来吧？这位，怎么全这声儿啊？这个，谦儿，哎呀呵，别这么吓人，咱细点声俩人高兴，啊。一吹这个呛着了，哟这点黑珍珠啊，顺着彪子那鼻子眼儿就出来了，啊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哎噼里啪啦呀，这个恶心，满桌子都是，啊，把谦儿乐的。我还高兴呢。嗨，别捡呐！哎嘿呀呵，别，谁逗你玩儿了？多恶心呢！这个彪子看不了了，恶心了，夺门而出，人家跑了，谦儿赶紧追，我得追回来呀。把门夺回来。彪子抱着门跑的呀，我说夺门而出呢，彪子只是于老师生命中的一个过客，就过去吧。过客也是客，该接也得接。我这儿接客呢。到后来遇见嫂子了，啊，愿天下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是前生造定事，莫错过姻缘。老话说得好啊。俩人结婚了，啊，天造地设。我们不错。真打刚才后台换衣服，换演出的服装，于老师一脱裤子，我都感动了。感动什么？跟他媳妇儿俩人穿的是情侣裤衩。嘿，你先等一会儿。嘿，回来。您跟我说说，你怎么知道是情侣裤衩？哎呀，现编呐！高峰跟我说的。哎，好，就瞒着我一人呢。这啊，就说这意思，俩人好，就是好就行。到现在，谦儿哥开车带嫂子出去啊，谦儿开车，是媳妇儿坐在这个副驾驶上，是，媳妇儿偶尔还敲敲窗户啊，啊，玩会儿嘛。哎嗨，这习惯了他这个。没有啊，车一到站，无论停哪儿啊，于谦儿别动啊，干嘛于谦儿下车到那边拉车门，啊？这绅士啊。拉车门让媳妇儿下车。列位，嗯，在停车场你们看，哦，这个男人主动拉车门只有2种可能。哪2种可能啊？第一，这个车是新的；第二呢？第二，这个娘们儿是新的。哎嗨，反正得有一新的啊。人家俩人就这个感情感动，让人感动，就都挺好。真的。包括有时候，哎呦，我遇见点什么事儿，工作上的不顺心，或者因为什么心里别扭，谁也劝不了我。哦，只有嫂子，是，只有他媳妇儿，我多别扭，哎，去一趟，嫂子一定会说服我。怎么那么别扭？这话听着。行了，你这怎么意思？就说这个意思啊。有时没事儿爱上他们家去，哦，爱上他们家去，因为什么呢？有时候跟谦儿聊会儿天儿，嫂子给做点好吃的，是，要不然瞧瞧老爷子，瞧瞧老太太啊，瞧瞧老人。老爷子是一般不在家，干嘛呀？他爸爸一天到晚出去玩去。哦，喜欢玩，出去洗头去了，找洗头房。我不去，给他省着呢，合着。老太太是老在家啊，有时候我愿意去看看老太太。是吗？打这儿过，哟呵，于谦儿的家啊。是。敲门吧。啪啪啪，啪啪啪。你就不会多敲2声吗？一下。啊，他们家的门铃设计就是一摁就是啪啪啪。什么门铃这么设计啊？一敲门，打里边一听声音，就是他媳妇儿出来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一边走一边唱啊。啊，他好唱。
3月的这个桃花开呀，情人郎你也老没回来，解开了香罗带，我是露出了兜兜来，脱毛裤。哎呦，怎么还毛裤都脱了？一开门啊，嫂子啊，他来，嫂子穿着个超短裙儿。这什么时候穿超短裙？哎呀，说是超短裙，能短到哪儿去？不短吗？哎，在锁骨这儿。哎啊，那不是超短裙，那是假领子，知道吗？上边在这锁骨的上头，我问下头。在锁骨的下头。嗨，还是那么长吗？嫂子您好。哦，谦儿呢？问我你来的正好。是吗？刚走。刚走啊，那叫正好啊。老爷子呢？哦，洗头去了。哎呵，老去。哦，我瞧瞧老太太吧。这应该的。你妈跟我妈是一样。那是。哎，平房，咱们家住平房。哎，小院儿。小院儿进来，老太太在这屋。哦，上房屋，正房。一拉门，哎呦嚯，怎么？嘿，怎么了？这个老太太不是一般人。怎么就不是一般人？坐那儿弹钢琴呢。哎，我们老太太会这手。老太太，戴着金丝眼镜，头发梳的挺整齐，有文化。老太太跟这儿啊，咚咚咚咚滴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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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。我爸做猪圈里弹钢琴的吧？猪八戒才这声呢，这出来。我也不懂，反正弹钢琴呗哈。啊，反正弹着吧，这弹着弹着，我在后边等着。哎，咚，老太太弹完了，一回头是，哎呀，还是猪八戒，带猴来的这是。老太太看见我了啊，兄弟，这等会儿，越来越不像话。我妈叫你能叫兄弟吗？你这个耳朵有问题。我听错了吗？老太太说吓我一跳，我说是谁呢？德刚来了，那天还念叨说这小子怎么不来看看我呢？他们说你忙，这念叨念叨你就来了，快坐下吧。这么几句话你听成了兄弟，我这耳朵要不要不吃劲了？什么都能听错了。娘您挺好的，我挺好的啊。坐那儿喝水。哎，哟，今儿怎么老太太这儿还带着朵花儿啊？哦，你说那天呢？对呀，那我妈妈那天过生日，你瞧瞧，老太太乐了，来着了。哎，今儿我过生日。对喽。哟，老娘您是哪年生人呐？是我生于昭和12年。日本人呐？怎么按这日本？不是我这个，我就是反正差不多就那个岁数吧啊。哦，挺好。是你可不许走。那是，待会儿喝杯酒，吃碗寿面，应该的，那是应该的啊。赶上了，就是空手来不合适。得了，那个我给您念一个增福增寿经，好不好？嚯，您还会这个？过去大户人家讲究，是，这日子口请和尚，高搭法台念增福增寿。对，大排宴宴。是的。我说我学过这经，我给您念这经吧。好啊。老太太乐了。等会儿等我躺下，你再念啊。干嘛还躺下呀？躺好了，拉过白床单来。哎呦呵，这是要听经了。道场成就，赈济疆场。摘除千城，上香设拜。叹息呀，海中江声号，快滔滔孽子招，迷人不醒半分好。世人不把弥陀念，枉在世上走一遭。接的不是僧接的度民军系。什么玩意儿这是？和尚划着船下来的，巴扎嘿，这都什么玩意儿？怎么那么乱呢？我也不敢念了啊！你妈那都睡着了，就听进去了。就这会儿功夫，门开了。哦，你媳妇儿进来了。她来干什么？你做饭呢？哦，中午了得吃面呢，是对不对啊？哎，进来看老太太睡着了。睡了。睡了。是，走吧，回来！干嘛？你们这就眉来眼去的，这是？你妈睡着了呀？睡着说也行啊。叫我出来，心噔噔跳。是，哪屋？哪屋？
干嘛去？哪屋做饭呢？做饭，你这厨房啊？啊，就厨房，厨房。我们俩赶紧奔厨房。哦，把门关上，插上插销，拉上帘儿。你们要干嘛呀？和面呐，和面干活啊。哦，这你们平房没装抽油烟机。哦，关上门是怕这油烟子出去把老太太熏着。哦，关上门怕把老太太熏着。你就不怕熏着啊？我们会人工呼吸呀。哎，怎么去？没听说过。这干活呢，啊，做饭忙活呢。是，外边出事儿了。出什么事儿？于谦那个儿子惹祸。惹什么祸？于老师的儿子大家都知道啊，非常可爱啊，谢谢哈，谢谢。谁跟你客气了？那我刚说你儿子，他们那儿喊郭小宝啊，咱别玩笑啊。于老师儿子怎么能叫郭小宝呢？是吧？也通过这个事儿看出咱的为人来了。嗯，做好事不留名，就这个呀，这叫好事儿啊！啊，你叫于小宝，哎，于小宝，还有一个家里的爱称，哦，叫张王李刘赵孙杨。哎，好嘛，就是不姓于。嗯，很可爱小朋友。今天高兴啊，在家待着，是惹祸了。惹什么祸？哎，他的母亲，孩子的奶奶，好抽烟。是啊，有一个烟袋，对，让这孩子给摔坏了。哎呦，这个烟袋可不一般。对，乌木的杆，翡翠的嘴儿，白铜的锅，好东西。这是你母亲心爱之物，就喜欢这个。想当初过门子时候，是你姥爷给的，那是陪嫁，最爱这个了。嗯，当年日本兵打进中国，2队日本兵冲进你们家啊，1队日本兵把你爸爸抓出来，哎呦，1队日本兵搜出这烟袋啊，日本军曹这儿拄着刀，让你母亲只能挑一样。哎呦，老太太眼泪下来了，是吧？一指你爸爸，哎，把他弄走吧，哎，弄走了。你爸爸抓走第2年生了你大姐，那年头，说是你先等一会儿，你怎么呢？什么时候生的我大姐？不是你爸爸从那个日本兵营跑出来了，那还对，一出门当一枪撂那儿了，还是没他事儿啊？这个不是打腿上了，没死了，打腿上了，一转身掉山涧里边，还是摔死了。不，山涧里边它有这个拖着的草，哦，就软的，哎，他掉石头上了。嗨，你折腾他干嘛？踩着石头他就上来了，他跑回去了。日本兵端枪等着，他还是死了吗？没，别折腾这个，不重要，不重要。反正这个烟袋很好，就是好东西，让你儿子摔坏了。老太太一撩这帘，腾就起来了啊！好，诈尸了啊！追这孙子啊！站住！张王李刘赵孙杨啊！就别提这个了。爷儿俩这院就，最后抓到跟前儿，老太太攥着这孙子啊，就没有你这么淘气的呀！这真生气，你怎么这样呢？啊！啪啪啪啪，真打呀！这轻轻的打，这还轻轻的打呢，轻轻啪啪啪，打累了，把手里这斧子扔下啊！斧子呀，那不是剁烂了？没用刃儿，哎，用背儿也受不了。反正老太太很生气啊，孩子一哭，你媳妇儿在厨房听见了啊，不对，我儿子哭，赶紧看看因为什么啊？你先等一会儿，你们干嘛呢？在屋里头这做饭，穿着围裙呢啊，穿着围裙赶紧出去，撩开这帘儿，打开门，蹬开了。我干嘛去？你媳妇儿出去啊？我一瞧，我也看看去吧。你也去吧。怎么哭上了？啊，连裤子都脱了，不像话了！您这好家伙，我到院里一瞧，吓坏了我了。怎么回事啊？你媳妇儿跟你妈娘俩打起来了，动了手了，裤衩满天飞。好家伙，太乱了！我也不敢搭茬儿，我也不敢劝架。站旁边看着。哦，到最后你媳妇儿急了啊！老太太，我告诉您，不能这样。是你打我，你不能打我孩子。没错，我跟你说实话啊，这孩子不是于谦的，知道吗？老太太乐了啊，这个降得住我吗？不怕，于谦还不是他爸爸的呢。哎，去你的吧！后来呀，他们家这哪有后来呀？啊，您这还都连着的。这个相声，打这个民国时候就有，这是传统段子，传统节目啊。这个反正谁站在里边就说是谁家的事儿，那可不嘛。我们只是从生活当中呢，又提取了一些于家的真事儿，充实在这个没有，哪儿还节目当中说啊？好多事儿一说一乐。对啊，哎，于谦没去过洗头房，这东西反正哎，你怎么单挑这事儿？你往回扯呀？一次半次，咱实话实说，真
无所谓，这个玩意儿这不是什么叫无所谓？没有过。我实话实说，无论谁要说于谦儿品行不行的话，我真能跟他翻脸。这不说错了。举一个例子来说啊，谦儿结婚那天，就感动的我们都不行了。感动什么呀？我在外地拍戏于谦儿结婚，我特意飞回来。他见面他也很激动，是兄弟你来了，我说怎么了哥哥？应该呀，1年1次，干嘛不来啊？1年接一回啊？我说就百年不遇的好事啊，来吧。到这一瞧，好家伙，高朋满座，盛友如云。那是这边女方家属，这边他们家家属，对，这边他爸爸跟这儿坐着。对我爸爸还是试水那风范。老爷子服务员不要这个，那尊的那过来。这没有这么没溜的。人这边女方家属是这份儿，他们行。哎呦，尤其他岳父，西装领带，金丝眼镜，老教授讲话的时候，他岳父着实的让我们感动了。他怎么说的呀？今天是我女儿嫁给于谦的日子，我很高兴。我先给于谦鞠个躬。干嘛给我鞠躬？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今天开始你们就是小两口了。对，按照中国人来说，这是小登科之喜对，希望你们白头到老，举案齐眉，祝福嘛。我也没有3个2个的孩子，就是这一个女儿。交给你呢，我可能这一辈子心愿也就了了。希望你好好对待她。可能是我把她宠的也不像样子。在日常的生活中，如果有说话不对的地方，看在我的份上，请原谅。这么客气，老爷子说的我们都快哭了。他老岳父这份儿不错。当然，这结婚之后，谦儿做的110，咱也没问题呀。除了去过一回洗头房，真的。怎么还提这个？哪儿去过洗头房？就倒霉就倒霉洗头房了。怎么了？洗头房门口贴一条，减价3天，马上拆迁，要来快来，不来后悔。好家伙，图便宜。谦儿是个过日子人呢，知道吗？我上那儿过日子去。对他来说，走道不捡东西就算丢。好家伙，这便宜能不去吗？我去了是不是也给家里省点啊？这是省的事儿吗？去了，结果人警察叔叔来了，给抓走了。你瞧这事儿闹的。那天市里边大检查吗？像谦儿这样的一大堆大老爷们都跟那儿蹲着。不是我一个警察叔叔这都打电话吧。单位领导家里来人都领吧，往回接。好，一会儿这厂长来了。一会儿那车间主任来了。要不这媳妇儿来进门又骂又哭，场面很尴尬。是，谦儿跟这儿蹲着，心噔噔跳。一开门，他岳父来了。老头来了，老头气的眼镜都快掉了。于谦儿，我是念书人，我不能打你，我也不能骂你，你做的太不应该了。没错，我说的话前言在耳，你是怎么对待我的啊？真的，我的女，我小伙气坏了警察直劝，老大爷别生气，别生气啊。是，认识他是吧？认识。这俩人压在一块儿这把他也搁进去了。